你怎么会有这种东西15哥那里有，我偷了几只。？15？他怎么会有这种东西？是给老爷用的。你还知道什么？赶紧告诉我！那沈文祥那批药是从哪儿来的？这我真不知道。我承认，我是从南阳运了一批药来，但是这批药不是给他的，是给别人的。给谁的？白宝莉云姐，你知道吗？她就是国民党派来和我联系的人，可是不知道为什么她无缘无故的就被杀了，也不知道她把这批药藏在哪儿了。这么说，你还真跟国民党和共产党都有关系啊？有倒是有，不过自从云姐死了以后，沈文祥就消失了。他们新派来的联络人还没有到云雾，不过他们提出条件，跟我说让我先搞到一张通行证，如果搞不到通行证的话，他们就会和别人合作。可是我想了想，既然如此的话，那我干嘛不把这批军火直接都给日本人，让日本人帮我对付段义虎？这么大一批军火，还有药品，我要是给了木村信长的话，我相信他这个宪兵队长不会不答应吧。霍兄，先不急，我建议你继续跟抵抗分子做这笔交易。至于日本人啊，放放。我为什么不把这批药给日本人？林兄，如果我把这批药给了木村信长，你也能立上一大功。以后在云虎，你负责日本人那边，我有国民党和共产党的关系，这儿就是咱们的一份天地。所以说这次我才来求你，把我引荐给木村信长。既然霍兄执意如此，我也不妨实话实说。其实，我就是宪兵队长木村信长。二爷，我知道的都告诉您了，其余的事不经我的手，我也就不清楚了。万万没想到，义虎已经丧心病狂到这种程度了。我对不住你。我应该谢谢你，要不是你跟我说实话，我现在还蒙在鼓里呢。稿子，我拜托你件事儿，我要是回不来，你就把姨娘送到百乐门，让飘飘好好照顾她。二爷，您要去干嘛？清理门户。非常抱歉，之前向你隐瞒了姓名，希望霍兄能够见谅。哎，别，不是，林兄，那个木村队长，我刚才说我认识国民党、共产党，我胡说八道的，我可是正经商人，我可是良民呐。霍兄，无论是木村信长还是林信，都是你的朋友，我不会抓你，更不会杀你，你怕什么？坐。这都是死罪，我能不怕吗？来，坐。您放心，只要我那批货一到云湖，军火和药品我全部都拱手相送，我一定全力配合大日本皇军所有的军事行动。霍兄，别急，我全力支持你跟抵抗分子做交易，但是我有个条件。条件？是什么条件？那批货到了以后，我希望能拿到所有抵抗分子的名单。哦，这个，林兄你放心啊，只要这批货一到，他们一定会主动联系我的。我会把他们姓什么叫什么，一个一个全部登记下来，给您一份详详细细的名册，啊，我会取得他们的信任。可是，我怎么才能取得他们的信任呢？有了这个，由不得他们不信。通行证，对，有通行证，他们一定会相信我的。好，我还有一个问题，木村队长，你得保证我的安全，我不能还没和共产党的人接上头，段义虎就把我杀了呀。放心吧，霍兄，我会去跟段义虎说的，他绝不敢动你一根汗毛。哎，对了，段义虎他给我送了份请帖，他说明天就要跟夏家大小姐结婚，这是怎么回事？这个段义虎，他不但要我的命，
还要我的女人。木村队长，我可以杀了这个段奕虎吗？请便。霍兄，知道我最欣赏你哪一点吗？你在我眼里是个有担当的男人。一个男人，自己的东西一定要自己去抢回来。木村队长，你的意思我明白了。木村队长，为什么不杀他？为什么要杀他？是因为他是共产党吗？从另一个角度来讲，傻乎乎的霍先生，要比野心勃勃的段奕虎可爱得多，不是吗？根据我和安琪的观察，这个医院的仓库没有人看守，但是对面的3楼，日本人安排了2个特务，而医院里面全都是乔装的特务，所以，我们从正面闯进去，把药运出来，那是肯定不可能的。不过，在医院的后边有一个小巷子，我们在那儿看到了一个废弃的小门，在巷子口盯梢的，就只有一个特工。你回来了。怎么样？放心吧，我绕了好几圈才回来的，不会被人跟踪的。老陈，你看这是什么？你真的搞到了？服不服？这次是真的吗？放心吧，我回来之前特地去了趟警察局，让黄局长鉴定过了。老陈，我就说吧，这通行证的事儿还得靠我。霍飞，我现在只想衷心的跟你说声谢谢。兄弟之间有这句话足够了。好，事不宜迟，既然霍飞搞到了这个，那我们明天就按计划行动。安琪，医院的特务就交给你了。没问题，那巷口交给我。好，安琪，你解决了那些特务，就到后巷跟我们集合。我呢？我的任务是什么？啊，你就陪董老板去城西的关卡，跟黄奕一起等我们过去。不是，这算什么任务啊？这根本彰显不出我的聪明才智啊！霍飞，你别瞎胡闹，我们是去杀日本人抢药，很危险的，你别瞎掺和。就是因为危险，才需要我的帮助啊！你知道保险栓在哪儿吗？你知道怎么换弹夹、换子弹吗？你会开枪吗？就算这些你都会，如果你能打倒我，我就劝沈大哥带你一起去；如果你做不到，你就老老实实的听安排，别在这帮不上忙，还瞎添乱。你这不是强人所难吗？我怎么可能打得倒你呢？切！好了好了，霍飞，打打杀杀的事情交给我们，这不是你的强项，你就好好的在那边等我们过去，就这么定了。哼！梦瑶，等过了明天，你就是我的女人了。二爷，让开！二爷，让我进去我们孙爷已经睡了，您明天再来。二爷，野狐，告诉我为什么？为什么这么做？干嘛呢？把枪给我收起来！三爷，我说收起来！二哥，发生什么事了？咱们兄弟俩，你竟然冲我拔枪！你为什么要杀志远？为什么连姨娘都不放过？义父是不是也？你都知道了。我要你亲口告诉我。是。可那又怎样？我有错吗？
义虎，二哥，你竟然为那老头子和夏志远，竟然要杀我！我才是你兄弟啊！你别叫我兄弟，我没有你这种禽兽不如的兄弟。我邓仁兄瞎了眼才会相信你。今天，我就替义父和志远。二哥，三爷，您没事吧？混蛋，谁让你下手的？三爷，您今天就是杀了我，我也得这么干。我不能眼睁睁看着二爷杀了您吧？这个时候，您可不能心软。把二哥送到牢房关起来。三爷，我说关起来。是。爸，三哥说，娶我就像做梦一样。他还说，他会让咱们家变成以前的样子的。这听上去也都像做梦一样的。爸，我真的不知道自己现在的选择到底是不是对的。可是我现在真的没有别的选择了。爸，你会支持我的，对吗？飘飘姐，飘飘姐，嘎子，你怎么来了？露露姐，嘎子，这是怎么回事？咪咪姐，咪咪姐，快下来！哎呦，什么事儿啊？着急忙慌的。露露姐，嘎子，露露姐怎么了？她不是在夏家好好的吗？你怎么带她来这儿了？是二爷让我把她送过来的，他让您好好照顾她。哎，这个你放心，他怎么在这儿？在我们这儿肯定像家里一样。你认识他？你得说清楚。他是段义虎的手下。这到底怎么回事啊？我下去看看。霍少爷，嘎子，我可跟你说，他在这里的事，你可不能跟任何人说。霍飞可是邓二哥的朋友。放心吧，飘飘姐。嘎子，怎么回事？小少爷被段义虎掐死了。二哥，我给你准备了一些你喜欢的小菜。别叫我二哥，我受不起。你都对义父和志远下手了，干嘛不给我个痛快？二哥，不管你怎么想，你始终都是我二哥。我就算杀尽天下所有人，都不会对你动手。我知道你现在在生我的气，怪我害了志远，把义父害成现在这个样子。可是我有什么错吗？今天这一切，都是那老头子逼我的。段义虎，你扪心自问，你对得起你的良心吗？什么是良心？这些年，我为夏家兢兢业业的付出，是不是良心？我一个人支撑夏家所有的产业，是不是良心？我铲除一切对夏家有害的敌人，双手沾满了鲜血，是不是良心？可结果又怎样？老头子扔给我几根金条，把我像打发看家狗一样撵出夏家。如果这就是良心，我还不如把我良心掏出来喂狗一样换个痛快。你别找那些冠冕堂皇的理由了。难道这一切不是你的野心在作祟吗？如果不是当年义父收养我们，就没有你和我的今天。你不知恩图报，反而恩将仇报，你畜生都不如。
二哥说得好，我是畜生不如。可当年老爷子收养咱们俩的时候，有把咱们当人看吗？只不过是养了2个畜生而已。畜生是主，天经地义。诱惑，你疯了！二哥，跟我一起干吧。只要咱们兄弟俩齐心协力，这云湖就是咱们俩的天下了。你陷害霍飞，那是因为你喜欢梦瑶，这些我都可以理解。你为什么要杀志远？他还是个孩子，江湖恩怨祸不及家人，你杀了志远就是断了夏家的根。我不收拾你，天也会收拾你的。二哥，是你错了。老头子的命我可以留着，但是夏志远必须得死。只要夏志远一天不死，这夏家的产业根本就轮不到我手里。我一辈子只能当做一个不讨好的看家狗。你已经被欲望蒙蔽了你的理智，你知道吗？可笑的是，我现在才看清你。从今天开始，你我各跑断一。二哥，我顺便提醒你一句，现在最好杀了我，因为你现在不杀我，总有一天我会杀了你，替义父和志远报仇。二哥，你又何必骗自己呢？你根本不忍心杀我。如果你今天想杀了我，刚才为什么不直接一枪崩了我呢？二哥，你对我动不了手，难道我就能对你下得了手吗？你和梦瑶可是我这世上唯一的亲人了。如果你不愿意，我也不强求。这段时间，你就先委屈一下。等我和梦瑶完婚了，你就收拾一下，离开云湖吧，再也别回来了。二哥一晚上都没回来，肯定是出事儿了。三爷对二爷应该不会下狠手，要不我回去探探消息。飘飘姐，你带夫人去我家等。我也去。我要去救梦瑶。等等，你一个人单枪匹马去救夏小姐，你能有多少胜算？比狠我比不过段义虎，但是比脑子，我绝对不会输给他的。我已经想到办法怎么救梦瑶了。你们依旧照计划行事，等我救出梦瑶之后，咱们在洪家镇会合。不可以，你一个人去，霍飞。老师，你不要再劝我。我不能眼睁睁地看着梦瑶嫁给这个人面兽心的混蛋，我不能眼睁睁地看着梦瑶毁在他手里。沈大哥，这件事情我们是劝不住霍飞的，于情于理，他都应该去救梦瑶，这是他的责任。小陈，我知道有些事情你必须去做，我只想告诉你，一定要注意安全。我在洪家镇等你回来。放心吧，我一定会活着回来。杆子，咱们走。好吧，我们也马上按原计划行事。什么？马安元到现在还没有归队？是的，我问过昨天和他一起执行任务的士兵，马安军带着2个士兵到百乐门附近搜查，之后就没有消息了。派巡逻队彻底搜查百乐门，把所有的人都给我抓回来。嗨。医院那边情况怎么样？一直没有发现可疑分子。队长，您认为那批药会不会真的是医院的？绝对不会。那些抵抗分子就希望我们这么想，所以他才跟我们耗时间。等到我们没有耐心放松警惕了，他们才方便动手。那我们就一直等下去吧。我不需要用这批药陪他们玩。山田君，你立刻带人给我把那批药都查封了。就算他们能忍住不动手，陈世贤也一定会露出破绽。到时我就可以不用顾及肥原司令，放手调查他。嗨。再多看几眼这个地方吧，也许啊，以后都没有机会再回来了。咪咪姐，
我们舍不得你。你们永远都是我的好姐妹。行了行了，别难过了，咱们走吧。你们这是干嘛呀？我这已经停业了。全部都点灯！哎，姐，这……谢谢谢谢，里面请。恭喜啊！哎，恭喜啊！霍少爷，你真要这么干？给我。你不用管我了，去找邓二哥吧，跟他说我救出孟瑶之后会从城东出城。那你小心。走吧。恭喜啊！梦瑶，你真美，在我心里，你是世界上最美丽的新娘。I love you。梦瑶，你今天真的好美。二哥和志远到了吗？已经在路上了。咱们先开始吧，别错过了吉时。那我们走吧。怎么样？顺利。安琪，你呢？我做了一些伪装，如果不进入房间，不会看出异常。那很好。小陈，你负责盯着外面，有什么情况随时通知我。好，去吧。好。梦瑶，义父他现在一定很开心。段义虎先生，你愿意娶夏梦瑶小姐为妻吗？我愿意。夏梦瑶小姐，你愿意嫁给段义虎先生吗？他不愿意。霍飞，你好大的胆子，居然跑到这里来捣乱！是我，给我抓住他！我看谁敢过来！只要我一拉手上的引线，在场的所有人都得死！
干什么？他杀了志远，还想活埋程姨娘。梦瑶，我不能眼睁睁地看着你嫁给这个人面兽心的畜生。他说的是真的吗？梦瑶，你别听他瞎说，他就是个跳梁小丑，他不想让你嫁给我，所以在这故意栽赃陷害我。段义虎，你以为谁都跟你一样无耻？梦瑶，你要是不相信我现在可以带你去见程姨娘。志远和二哥他们现在在哪儿？梦瑶，你怎么现在还会相信他？难道你忘了他是怎么背叛你、怎么背叛夏家的吗？霍飞，要杀要剐你冲我来，你别再伤害梦瑶了，行不行？段义虎，事情到了这步田地，你还在这跟我装情圣？哼！我现在带你去看清。义父，快送医院！爸，快！段义虎，你这个畜生，竟然当着梦瑶的面拿枪打夏叔叔，这都是你害的！是我，带梦瑶离开。你别过来！梦瑶，你这个王八蛋，卑鄙小人！你这套激将法，对我来说并义虎兄，咱们怎么了？沈大哥，小陈，日本人来了，有多少人？人挺多的，已经在前院了。好，那我们赶紧走。你们先走，我去引开他们。小心。山田副队长，那批药现在还在仓库吗？是的，我们的人不间断的盯守，一直没有离开过这里。下达命令，把仓库的药封锁起来。嘿。梦瑶，你先上车。太君，这是我们警察局啊运送物资的车，可以放心了吧？哎，规矩我懂的。
哎，太君，这可是木村队长亲自签发的通行证啊！找个理由跟我们走吧。不行啊，咪咪还没来呢。你们赶紧先走，我等咪咪来了就走。一路平安。你也是。局长，局长，局长，什么事情啊？大惊小怪的。嫂子让日本人抓到宪兵队了。队长，那批货被人运走了。什么？那批货被人运走了？是个女人。女人？是谁？冯小晨吗？不知道，她被包围之后引爆了手榴弹，我们无法确认面部特征。把尸体送进医院做检查，我会马上来验证身份。通知警察局，让他们配合我们的士兵进行全城搜索，一定要把这批药给我找回来。嗨，说吧，你是怎么给段叔叔打镇静剂？怎么虐待他？怎么杀了志远？怎么活埋程姨娘的？这一桩桩丧尽天良的事，你都说出来。哼，霍飞，你以为我还会中你的诡计吗？三哥，你到底为什么要这么做？梦瑶，我问你，咱们俩这么多年的感情，为什么就比不上一个突然冒出来的霍飞呢？我到底哪里不如他了？为什么你每次都选他不选我？我亲眼看到你杀了我爸。我没有要杀义父，我想杀他。那志远呢？他还只是个孩子，你怎么就下得去手呢？我已经答应嫁给你了，夏家的一切都是你的，你为什么还要这么做？你不是说你爱我吗？梦瑶，我对你的爱是真的。那你为什么在婚礼上还会带一把枪？这就是你所谓的爱吗？你就是恩将仇报的，该活埋的人是你。霍飞，在这个世界上，不是所有人像你一样含着金汤匙出生的。我段义虎能有今天，靠的都是我自己。要没有夏叔叔收养你，你早就死了。是啊，曾经我也单纯的以为夏家就是我的家，可后来我才明白，我只不过是夏鹏举的一条狗，他让我咬谁我就咬谁。等到他觉得我没用，就一脚把我踢开。所以我发誓，一定把属于我的东西全都夺回来。我要孟瑶，我要夏家，我还要被他侮辱的尊严。三哥，你为什么会变成这样？既然你这么恨夏家，为什么你不把我一起给杀了？我死了，不是更干净吗？孟瑶，段义虎，你知道我有多恨自己吗？我恨自己的软弱，竟然把所有的希望都寄托在你的身上。如果现在要是有一把枪，我一定亲手杀了你。您受委屈了，快跟我走吧。姨娘和飘飘呢？您放心，夫人跟嫂子都去了我家。霍公子今天去教堂抢了小姐，劫持三爷跑了，让我回来救您。他们会在城东郊外等您会合。可我来的时候收到消息，十五正在安排人手，打算去追霍公子他们。好，你先带着姨娘和飘飘到城外等我。二爷，那您呢？我还有事要做。出去走，走。走。你总算来了，我还以为再也看不到你了。我就是丢了命，也不能丢下你呀。啊，对了，
沈先生他们呢？哦，他们已经平安的出城了。云湖这个地方，我们是不能再待下去了。木村要是知道我把你们偷偷的给放跑了，他肯定饶不了我的。哎，妮妮啊，拿着，姐夫，把钱拿着。哎，甜甜，你把钱也拿着啊。你们回乡下去，找一个好男人，踏踏实实的嫁了吧，不要再回来了，啊！陈院长，请尽快的帮我检查一下这具尸体是不是冯小晨。这是我们曾经采集过的冯小晨的血样报告。还有，要特别注意，他的肩膀上有没有枪伤？我曾经打伤过他。我这就去检查。陈院长，还不开始吗？畜生！我要杀了你！还我女儿！这具尸体不是冯小晨。立即通知所有少将，继续抓捕冯小晨。嘿，报告，队长，刚刚得到消息，巡逻队在百乐门发现了马原副队长的尸体，已经抓住了董明明，但是又被警察局的黄衣给带走了。什么？立刻封锁云湖的港口跟火车站，抓捕黄奕跟董明明。嘿。都给我听着！你们给我仔细的搜，不准放过任何一个有可疑的人。凡是没有证件的，统统给我带走。丁哥他真的要抓洪局长？去，该干啥干啥去，去那边给我搜去。我知道了，你呢？证件呢？没证件。长官走。你的。好了，所有人都有，都跟我去那边走。撤。停车！停车！下车！下车！退后！霍飞，你跑不掉的。报告队长，城西关卡报告，在您的封锁命令到达之前，刚刚有一辆卡车从他们那里离开了云湖。车上装的什么？不知道，卡车是警察局长黄奕检查后亲自放行的。为什么我们的人不亲自检查？卡车是警察局的，而且他们只有您亲笔签发的通行证。你再跟我说一遍。他们只有您亲笔签名的通行证。霍飞！通知山田副队长，让他把城里所有的机动士兵都给我调到城西关卡待命。上报飞原司令，我要亲自带队追击这些共产党，告诉他，我一定会把这些共产党都抓回来。